全地球最不怕死的动物，追着花豹打，和猎狗争夺食物，就连狮子也不放在眼里。每天不是在干架，就是在干架的路上。蜜獾的战斗力有多强悍？因它的背部和头顶都呈灰白色，和强悍的战斗风格，人送外号“非洲平头哥”。蜜獾是一种生活在非洲大陆草原灌木丛中的小型哺乳动物，它们体型较小，身体长度约为60至70厘米，体重通常在8到12千克。按理说，它们的体型在强者恒星的非洲大陆里是没有什么生存可能的。但令所有人都意外的是，它们不仅没有天敌，而且还谁都不怕。这究竟是为什么呢？这就要说起来它的身体构造了。平头哥头比较大，眼睛是凹透镜结构，看什么都比自己小一圈，以至于有种和谁都可以干一架的信心。平头哥还有着强壮的四肢和一身非常发达的腱子肉，而且它们的皮肤与肌肉结构和其他自然界中的动物都不一样。它的全身又厚又硬，而且皮毛光滑，所以在一些动物咬住它的时候，它们的肌肉依旧可以发力。要是换成别的动物，可能早就一命呜呼了。而平头哥即使被咬住，也可以和它们大战300回合，甚至最后反杀敌人。它还有非常重要的一点，就是平头哥具有非常强大的抗毒能力，能让近乎全部的毒液发挥力为零，所以让人闻风丧胆的毒蛇在它面前毫无反击之力，只能成为美味食谱。其中带着剧毒的黑曼巴蛇和加蓬斯葵也难逃他们的毒手。同时因为有着很厚重的皮毛，普通的毒蛇根本咬不穿，即使咬穿了被注入蛇毒，他们也会像喝醉酒一样睡一觉就能满血复活。那么如此强悍的平头哥是怎么产崽的呢？他们的幼崽是怎么生存的呢？让我们接着往下看。打遍非洲大陆无敌手，上到狮子花豹，下到毒蛇老鼠，平头哥都能和他过几招。不过它其实是一种杂食性动物，平时主要以肉食为主，但也吃一些不带肉的，比如除了蜜蜂幼虫也吃蜂蜜，所以学名叫蜜獾。而它之所以攻击一些大型动物，通常是为了保护自己的幼崽。蜜獾的繁殖季节通常在每年的3月份，一次会产生1到4个幼崽，但因为它们天生性格残暴，有时也会自相残杀，所以它们的幼崽存活率只有一半。小蜜獾在长到2个月大的时候就可以独自生活，所以雌性蜜獾在这2个月里会教它捕食各种动物。由于刚出生不久的原因，小蜜獾的体内还没有建立起毒液的免疫系统，雌性蜜獾会帮助小蜜獾逐渐增加自身的抗毒性，跟打怪升级一样，去打毒性少的仙。比如这只蝎子，只见它小心翼翼的试探，毕竟是它第一次独自捕食，显得有点紧张，不知道从哪里下手，反而被蝎子蛰了好几次，会有很强的刺痛感。小蜜獾的智商非常高，它知道蝎子的尾刺对自己威胁很大，所以一直试探性的想要拔掉它。它找准时机跳到蝎子后面，一口咬掉了蝎子的尾巴。在之后的时间里，雌性蜜獾会带着它捕食更具有威胁性的动物，直到它能自力更生。因为成年蜜獾非常难缠，所以花豹喜欢在雌性蜜獾去觅食的时候偷偷捕食小蜜獾。小蜜獾显然对这只花豹毫无招架之力。就在这时，雌性蜜獾回来了，朝花豹飞扑过来，这只花豹被吓得连滚带爬的逃走了。那么这么强悍而且智商很高的蜜獾，为什么数量会慢慢变少呢？我们继续往下看。蜜獾作为一种非洲大陆非常强悍的存在，发达的四肢，一身腱子肉，而且它自带防毒 buff， 被网友们戏称为非洲平头哥，生死看淡，不服就干，说的就是它。如果你以为它是一个莽夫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它的智商相当于人类2-3岁。曾经在一个动物园里，一对蜜獾夫妇就有过合作越狱的前科，他们好像商量好一样，一只蜜獾在下面，另一只在上面，上面的蜜獾先解开铁丝拉开门栓，然后同一时间开门，就这样越狱成功了。蜜獾的天敌并不多，偶尔也会和大型动物干一架，虽然大部分时间都在吃肉，但它是杂食性动物，蜂蜜就是它的最爱。它可以利用强壮的前肢去攀爬树干，找到蜂巢和蜜蜂，伸出它们的舌头来收集蜂蜜，还会用前腿扒开树干和土壤寻找各种昆虫和小型动物。然而它们的数量在慢慢的减少，因为蜜獾在非洲的许多文化中都有着很重要的地位，许多当地居民认为蜜獾是一种非常珍贵的动物，可以帮他们找到蜂蜜，而且还有药用价值，可以治疗很多疾病，所以蜜獾面临的危险并不少。由于人类对草原和灌木丛的砍伐，导致蜜獾的栖息地大量丧失，再加上它的肉也十分美味，还有一身非常优质的皮毛，所以平头哥们就成为了非法捕杀的对象。好在现在当地有关机构已经采取各种措施，逐渐保护和恢复了蜜獾的栖息地，并且加强了对非法捕猎的监管，同时也希望大家也要有保护野生动物的意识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